为了帮助阿卜杜继承帝位，我三管齐下，请大皇子入局。看清楚了，我们是皇家侍卫，你敢动我一下试试？我保证你见不到明天的太阳。老板可以出手吗？我拳头有点痒。别打死就行。真敢动手，给我灭了他们！都停手！只见一名高贵的男子走了过来。皇子殿下，这群人无故袭击我们，我们正要反击呢。非常时期，不必要的话，不要跟外国人动手。是，提卡尔皇子，是我们短视了。没想到这人就是阿卜杜的大哥皮卡尔。我不是要抢你的女人，我乃高贵的骆驼国皇子，不屑于做这种事。他头上的玉簪，我的女人想要，你开个价吧。原来他们是看上了这个2年前我从神侯国带回来的饰品啊！这玉簪是我祖母留给我的传家宝，我是不会卖的，你们还是回去吧。低贱的平民，皇子要你卖，你就必须得卖。何超灵对三金使了个眼色，三金立刻会意。你说卖就必须卖吗？你当你谁啊？小子告诉你，提卡尔皇子乃是骆驼国地主的继承人，整个骆驼国都是他的。皇子想要买你们的，就是瞧得起你们，别不识好歹，赶紧卖。便是你们的地主来了，也没资格强买强卖。你说什么？一时间气氛变得紧张了起来。何超灵装作一副害怕的样子。别动手，我卖可以，但是价格必须让我满意。我们皇子有的是钱。皇子所拥有的财富，不是你们这种贱民能想象的。只要你开得出价，我们就买得起。苏福比拍卖行去年拍卖了一个成色比我这稍微差点的玉簪，成交价是3400万大夏币。我这个玉簪放到苏福比去拍卖，起码也要4000万。我个人是不想卖的，你要强行买的话，我必须考虑我祖母的感情因素在里面，所以我要1个亿。哟呵，你当我是冤大头吗？玉石簪子我也买过，几百万撑死了，你还想卖1个亿？你不是皇子吗？让人去查一下苏福比拍卖会去年拍出的玉簪，看看是不是跟我说的一样。皮卡尔让人查了一下，果然跟何超灵说的差不多。好，1个亿我要了。你一定要保存好，这是我的传家宝，万一哪天你带腻了，我可以买回来。恐怕你永远也没有这个机会了。快，我们快点跑路！二话没说，几人撒腿就往回跑。你可真够狠的，20块钱的手串，你敢卖1个亿？圈子里都说骆驼国人傻钱多，我也没想到这么好骗啊！哎，早知道就要2个亿了。大姐，你要2个亿，不怕人家当场杀了你，直接抢东西吗？不会的，他不说了，是非常时期嘛。更何况我们是外国人，退1万不说，他杀了我，你可以直接回去找沈奥，向骆驼国提出抗议，这样阿卜杜就能稳赢了，也不失为一个好办法。果然，三金几人刚走没多久，皮卡尔就发现自己被骗了。该死！居然敢拿便宜货骗我！去把那些人带过来，丢到我的鳄鱼池里去！快到阿卜杜庄园的时候，众人终于松了口气。都听好了，在解决阿卜杜的事情之前，任何人不许再出庄园1步。然而才放松没多久，数十辆武装越野车将三金几人团团围住。该死的大夏人，你们竟敢骗我！我没想卖你，是你自己没脑子，怨得了谁啊？从小到大，从没有人敢这么跟我说话。有种你就打死我！我可是港城何家的继承人，你打死我，港府还有大夏会立刻找骆驼国抗议。我不信你敢在这个关键时刻动手。皮卡尔傻眼了，他确实不敢在这个时期出手。把这些人带回去关起来，等这段非常时期过了，再决定怎么发落。真神在上，我亲爱的大哥，你这是在做什么？阿卜杜同样带着全副武装的侍卫赶了过来。这些人骗了我的钱，我准备给他们个教训。你来做什么？我听说了，人家不想卖，你非要高价买。我觉得吧，这是大哥你自己智商上的缺陷，跟我的朋友有什么关系呢？你！皇子冷静，这边是阿卜杜的地盘。阿卜杜，你嚣张的日子没几天了。等我坐上地主之位的时候，就是你被丢入鳄鱼池的时候。巧了，我的小可爱们早就盯上大哥你了，他们还没品尝过皇子的味道呢。我们走。感谢皇子殿下的1亿零花钱，嘻嘻。回到住处，皮卡尔从怀里掏出一个纸条。想赢的话，来洛神大酒店901房间，记住了，一定不要被人发现。这个女人想干什么？犹豫再三，皮卡尔还是忍不住来到了洛神大酒店。皮卡尔皇子，我们又见面了。你到底想做什么？你不是阿卜杜的人吗？我想帮你赢，当然帮你的同时，也是在帮我自己。这是我从你手里骗的那1个亿，跟我想的一样，你莽撞又没脑子，所以你需要我。我向你保证，没有我，这次的地主之位必定会落入阿卜杜的手里。我凭什么相信你？看完这个之后，你可以选择不信我，咱们就当今天没见过面；也可以选择相信我，咱们2个人双赢。你给我看这个是什么意思？这只是个备份，原件在三金手里，有且仅有1份，不然你以为我堂堂何家继承人，为什么会屈尊给三金一个农村出身的贱种当秘书？还不是因为我有把柄在他手上，我可以帮你上位，条件是你先帮我把原件偷出来销毁掉，事成之后帮我干掉三金，不要让他回大夏。只有这些，没别的条件了。
我已经伪造好了3金的遗嘱，等他死后，所有的资产都将交给我打理。我能得到的好处已经让我很满意了。如果能安插一个间谍到阿卜杜那边，那我获胜的几率将大大提高。好，我答应你。合作愉快。何超林走后，电脑便莫名其妙的坏了。真是一个如蛇蝎一样的女子啊！与此同时，三金正与新任资本的高层们进行视频通话。我计划最重要的一步涉及到了各位，需要你们一起帮忙。老板你就直说吧，别让我们猜了。众所周知，骆驼国是一个严重依赖进口的国家，除了石油之外，几乎吃喝拉撒各方面全靠进口，而食用油更是他们连年缺少，每年都要去采购的生活用品。我打算去跟最大食用油的出品国马国商谈食用油进口计划，一次性采购足够骆驼国人10年吃的食用油，让老百姓彻底摆脱靠天吃油的窘状。做成了的确是大功一件，可是就只是这么简单吗？大家都很了解三金，所有人都猜测这肯定是一个局。还是老林了解我，当然不会这么简单了。接下来我要把这个计划透露给皮卡尔，让皮卡尔跟进抢油，皮卡尔出1块钱，我们就出1块1。总之合理加价，使劲往上抬，能抬多高抬多高。可是我们把价格抬上去，皮卡尔不跟进怎么办？他不敢不跟进，一旦被阿卜杜做成了这件事，那么阿卜杜的支持率将大幅度升高。即便是知道这里面有坑，他皮卡尔也得往里面跳。三金哥，只是双方抬价的话，并不能完全影响马国的食用油价格。别忘了，马国可是世界级的食用油出口大国，全世界90%的出口食用油都来自马国。即便是皮卡尔入局了，损失的那点钱，怕是也影响不大。所以接下来我要下的是一盘以世界为棋盘的大棋局。当着所有人的面，三金开始连续拨打电话。卢锡安是我，又有一个跟上次一样赚大钱的机会，需要你配合我做一件事。艾莎公主吗？你联合日落帝国所有的进口公司去马国，说要收购食用油，记住了，只喊价，不能真买，而且要合理叫价，不能让人看出来。伊凡诺夫先生，有一条财路告诉你，最近国际食用油期货会暴涨，请你跟毛熊国元老阁的成员在最近半个月内大量买入。这些都是鸿蒙会的外国成员。新任资本的高层们看着三金不断的打电话，全都傻眼了。这分明就是老板一人操盘，让全世界一同抬高食用油的价格啊！食用油现在涨得越狠，之后就跌得越猛。目前骆驼国1年需要消耗大概价值2000亿的食用油，10年总价值是2万亿。嘿嘿，如果皮卡尔入局，他一定死得很惨。各位，下面就是你们表演的时间了。在全世界资本团队的操盘下，国际食用油期货的价格疯狂上涨，一时间国际期货市场醉反盈天。这个计划太妙了！一旦我大哥入局，他肯定会亏掉皇室很多钱，到时候支持我的人就多了。光这一个计划还不够，我还有其他2个计划需要你参与配合进来。什么计划？第一，最近南阴阳国正在大量求购汽车，订单总数量多达10万辆，我要你去抢这个订单。第二，去收购霸国圣物桥梁公司，当然不是真的让你花钱去搞这些，我们的最终目的是让你大哥皮卡尔把订单和公司都抢走。这里面有坑。上一世南阴阳国订购的这10万辆汽车，1分钱没付。2004年汽车可是奢侈品，这也就导致了骆驼国的汽车制造业直接破产了。而圣物桥梁集团搞的一个价值53亿的豪华大桥坍塌了，造成了几百人的死伤。我一方面在期货市场坑皮卡尔的钱，另一方面给他扣上毁掉制造业乃至是坑害百姓的帽子，三管齐下，我就不信他在骆驼国还能有支持率。还好白龙王是我的队友。偷听完三金2人对话的何超林打了一个电话出去。东西到手了吗？到手了，不过不确定是不是，因为 U 盘有密码，破解需要时间。没关系，我知道密码，咱们还是老地方见。